像这种7805三端稳压器怎么判断好坏？其实很简单，我来给大家分享2种好方法，一看就知道。比如我这里就有一个7805的三端稳压器，像7805三端稳压器一般使用在电路板当中，当它损坏了就会引起供电不足或者不通电，这个坏的也是比较多的。像这个7805三端稳压器一般的有3个角，像第一个角就是一个输入端，中间这个就是个接地，第3个就是个输出。等于说这前面的第一角一般的可以达到10伏左右，但是经过这个7805输出来的第3角就会变成一个5伏的，等于说它可以降压稳压，因为我们很多芯片都需要一个5伏的电压。首先我们来说一下第一种判断方法，就是说我们用万望表调到2极管档，然后红标笔和黑标笔接的方向不一样。首先我们把黑标笔接到第一角，红标笔接第2角，你们看这边有一个 0.6 的压降，然后红标笔接第3角，这边也差不多有一个 0.6 左右的压降。这个时候我们把黑标笔接到第3角，红标笔接中间这个角第2角，这边有个 0.7 的压降，再把红标笔接到第1角，没反应。那这样简单的判断证明这个三端稳压器7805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也不能确定，所以说我们需要给它一个电压来测试一下。比如我们就拿这个金升阳的电源来试一下，像这个电源输出电压就是个12伏的，电流能达到17安，像这个电源还挺不错的啊，我用的还是比较多的，电压输出比较稳定，比较耐用，质量还是挺不错的。我们就拿这个电源来试一下。首先找2根线给它接上去，像这个前面2个就是一个2/2输入端，再找2根线接到它的输出端，等于说这2个是负极，我们接一根上去，这2个加代表正极，我们也接根线上去，然后把12伏的正极接到7805三端稳压器的第1角，负极接到中间第2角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把万望表调到直流档，通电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边的输出电压，你们看这边有个12伏，然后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边，黑标笔是接地，红标笔接它的输出电压，看到吧？现在就是个5伏，前面是12伏，等于说通过这个三端稳压器变出来的正好15伏，说明这个7805三端稳压器就是正常的，就是好的。像这个金升阳的电源还可以调节这个旋钮来改变它的输出电压，比如我们现在顺时针转一下，再来测量一下它的电压是多少。你们看现在已经达到 13.7 伏了，但是我们再来测量一下它的输出电压是多少，看看它电压升高会不会改变。看到吧，还是5伏，说明像输入电压大一点或者小一点，它都能降压稳压保持在5伏左右，这就是第2个方法。所以说7805三端稳压器怎么判断好坏，方法就是这样子的，现在你们知道了吧？